天天干我做，每天一分钟，飞碟一分钟，每周一至周五更新。每次和表弟去朋友家做客，他的鞋老是扔外面，没有为什么，就是因为太臭了，特熏人。还好哥有几招。一，往臭鞋里放三勺食用小苏打，摇两下，让粉均匀的扑到鞋垫，再放个五分钟，最后用吸尘器吸掉就行。二，取一张纸巾，折成和鞋子差不多的宽度，塞到鞋子里面的脚掌部分，就这么简单，十分钟左右就能把臭味吸没了。三，准备20毫升普通的医用酒精，加小半杯水稀释，灌在小喷壶里，喷洒鞋垫和鞋子里面，放在阴凉处半小时，酒精挥发带走鞋子里的汗臭味。四，找个大一点的保鲜袋，把臭鞋子套起来密封好，扔冰箱冷冻室冰一晚上。记住喽，鞋子必须是干的，不然就冻成砖了。像樟脑丸磨车粉铺鞋垫的方法千万不要用，因为樟脑丸有毒，长时间接触会让人头晕、头痛、腹泻、呕吐等，影响人体健康。要是鼻子过于敏感，鞋子里残留的味道还是让你没法安静的思考人生，那哥就推荐你买个鼻罩吧，带着它既能防雾霾又能防臭味，一举两得，还不耽误吃饭。是魔鬼的步伐，是魔鬼的步伐。扫码关注飞碟说微博微信，这里的知识特别的香。